点吧，我是理想有道德、个性幽默、不出格的八小妹。今天给大家带来的依然是2句话浓缩成的恐怖美剧，第1季、第2集《蠕动》。公司组织的圣诞节派对上，凯莎喝的是不省人事，早上迷迷糊糊醒来，却被自己吓坏了。只见她的肚子上不知被谁写上了一行字：早上好，瞌睡虫。可家里明明只有自己一个人，昨晚到底发生了什么？我们的故事就从这个不同寻常的早上开始说起。凯莎赶紧锁好房门，拼命地回想昨晚的事情，却什么也想不起来。未知的恐惧是这个世界上最大的折磨，她不断扔掉床单和衣服发泄情绪。这时从衣服堆里掉出一张纸条，上面写着：你不记得昨晚了，我在房间里留了个礼物，还是在你身体里呢，祝你找到。而这个突如其来的礼物像个炸弹一样，随时都会在他周围爆炸。凯莎开始满屋子寻找这个恶人留下的踪迹，书架上、沙发底什么都没有，连一根头发都没有找到。上医院检查后，身体不存在任何的异样，他彻底被未知的恐惧逼疯了，并且一遍一遍地问自己：我到底怎么了？昨晚到底发生什么了？思考了一夜后，也没有找到任何答案。就在这时，领导打电话让他去上班，不然就要扣工资了。请假无果后，他只能拖着疲惫的身子去公司。在办公室里，他如坐针毡，毕竟这里的每一个人都可能是跟自己回家的变态。他不停用手挠自己的身体，总感觉有什么东西在身体里蠕动，却又什么也找不到。这样下去不是办法。1周后，凯莎去女性部门检查，所有性传播疾病测试都表明一切正常，可自己最了解自己。凯莎还是坚持说自己身体里有脏东西，并不停地挠手，试图抗拒这个身体。医生看到她的反应，安慰道：这是遭遇侵犯后的正常反应，你可能永远也记不起来了，所以要忘记它，这样你就不会永远困在这个黑洞里。现在凯莎已经被折磨得不成样子了，唯一能做的只剩下忘记了。她回家整理好情绪，把弄乱的地方全部重新打扫了一遍，准备以全新的面貌迎接生活。然而就在这时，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再次把她拽入深渊。凯莎顺着敲门声下床查看，屋子里一切正常，只是地上多了一张拍立得，上面写着：你找到他了吗？凯莎彻底崩溃了，面对这无止境的恐惧，她的承受能力已经接近临界点。她开始不断做噩梦，并且逐渐讨厌自己的身体，甚至发现胳膊上多出了好多小包，好像随时都会有虫子钻出来。这种无力感快要把她吞噬了。她呆呆地站在公司门口，望着过往的人们，无助地看着这一切。一起工作的男同事看出来她的不安，把她拽到一边安抚情绪。可此时的凯莎只觉得她恶心，一怒之下划伤了她的脸。同事之间的安慰瞬间上升到肢体冲突后，老板准备开除凯莎。凯莎的生活全部被毁了，身上到处都是掩盖划痕的创可贴。她向老板表明了自己的恐惧，希望可以保住这份工作。老板看她情绪激动，便让她冷静一会儿。而就在这时，凯莎似乎找到了一直想要寻找的答案。老板走后，他看向桌子上的照片，照片上都是公司的女同事，这些女同事和自己一样，身体上都有掩盖伤痕的创可贴。此时他瞬间明白，老板一直在骚扰女员工，自己也是其中一员。恰好在这时，老板回到办公室，不紧不慢地讲起自己的故事。他说有一天下班回家时，妻子突然消失了，到现在都没有找到。这种无力感一直伴随着他。好在现在有你陪我了。一边说一边给凯莎拍了张照片递给他，你会永远记得我的。看来老板把对妻子的愤怒发泄到了公司每一位女同事的身上，但他不知道的是，善恶终有报。几周后，老板面试新来的员工时，不停地揉眼睛，模糊中发现桌子上留了张纸条，上面写着：这样你会永远想起我们了。顿时他感觉眼睛里好像有虫子飞过，扒开眼睛使劲一拽，一条活虫就活蹦乱跳地出现在了眼前。随着办公室外凯莎胜利的笑容，事实的真相也随之浮出水面。原来凯莎和女同事们被老板骚扰后，身体总有一种被虫咬的幻觉，所以他们要让老板亲身体验下这种仿佛有如虫子在皮下噬咬的痒痒的感觉。只不过他们用的是真正的虫子，他们将活掏虫卵放进了老板的水杯里，让老板永远记住那些被伤害过的女同事。故事在凯莎和众多女同事满意的微笑中结束了。受到任何骚扰都不要忍气吞声，积极拿起法律武器保护自己，合力反击，才能保护自己不受到罪恶的侵袭。好了，这就是八妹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电影，喜欢的小伙伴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及时关注更新，关注聊电影吧，我们下期再见。